一起来帮我看看生日，还有去海边拍照穿什么吧。准备了好一些新衣服，也有踩雷的。嗨，我是小沈。今天这一期的衣服主要是因为我13号要去普陀山，然后14号刚好生日，可以在海边拍拍照片这样。这一件我很喜欢，它的颜色啊、样式的，就是去海边或者餐厅、KTV 都好看。抹胸的连衣裙下面是有安全裤的，但17连衣裙可能就会短了，我刚刚好。胯这边的松紧啊，还有裙摆的长度都很显腿长，这一身就还蛮俏皮又上镜。这件衣服说不上来，感觉莫名有种土气感，跟卖家秀一点都不符合。就是不太适合我吧，穿上身是舒服的，一侧还有一个开叉，我尽量的在搭配了，但还是稍微差了一点。你们感觉这一件咋样啊？下面是2款这种挂脖连衣裙，虽然我去年也是穿这个类型的，但比较适合我嘛。这款还蛮精致的，是那种前短后长的设计，而且上面都有这种亮闪闪的刺绣，领口这边也有这种蕾丝啊、蝴蝶结的。它是有一根配套的腰带的啦，就是怕太宽松容易像孕妇装嘛，你可以给它系起来，这样是不是就好很多？而且他们家衣服的质量质感都很好。这件上身我也挺喜欢的，比较精致，然后又很遮腹的。这件黄色的是没有前面那件好看，它会更像孕妇装而且它脖子这一块好像收的有点太紧了，显得我肩膀特别宽。这颜色也有点容易显黑，舒服是很舒服的，特别宽松，而且很轻，就是要飘起来了，不留了吧？它也是一个前短后长的设计，它有点像它两边这个特别空。这一套是我上次拍这个视频穿的，把它换成了花裙子，它应该是这样白色的一整套。这整套包括这个包包都是兰兰设计完找裁缝做的，所以就是独一无二的一套，就是给你们展示一下啊，我很喜欢，很适合去那种大自然里面拍照。这件吊带裙将近400块，但它真的蛮显黑显胖又像泳衣的，关键是我还穿不上。哎，要不说现在的女装退货率高呢，真的图片很好看。这件连衣裙好看，显白，但没那么适合。面料很舒适，然后版型也显瘦，而且它这边是有一个防滑带撑着的，一点都不会往下掉。就是裙长会有一点短，这一套就会日常很多，什么场合都能穿。而且它版型很大，所以身材的丰容度也大，还蛮显瘦。它除了袖子这一块，整个衣服是有点这种微透，下面搭配的是一条南瓜裙，松紧腰的琉璃衬。它衣服的一侧还有抽绳可以调节，高个子小个子都不用担心。因为觉得海边拍照比较随意嘛，那像这种类型可能拍出来也不错哦。又买了一件蓝衬衫，最近衬衫穿的频率很高。这一件它是拼接这种网纱蕾丝，很可爱，是这种竖条纹的，版型也宽宽大大的，适合搭配在一些抹胸吊带外面。在海边拍照也蛮出片的，就是那种风吹起来很随意感。它也可以塞到裙子里面去穿，蛮甜美的。身上穿的这一套是有点居家服的感觉，傍晚散步啊、遛弯什么挺适合的，拍照也比较的慵懒随意。它版型很大，而且有弹性，面料也舒适，整条纹蛮嫩嫩的。短裤是松紧腰，还有口袋。这件吊带连衣裙，我看模特图的时候觉得它这种图案的都还挺可爱的，但是我穿上身有点像一件性感的围裙，可能比较适合骨感一点的吧。我穿这个不太行。最后，家人们给大家展示一双非常不适合我的新买的靴子。我以为自己穿上会很那种酷酷的，但实在找不出衣服来搭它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边了，拜拜。你们觉得哪几套比较适合我穿？